这是我刚刚焊接完成的一个点焊机。这集 DIY 的麻烦事就是在这个烙铁要非常的高瓦数，我用这个 Good 这个 TQ95， 它才15瓦。那如果按下它的按键的话，可以达到150瓦，所以我就勉强用这一支来完成这个点焊机。点焊并不是每天在进行的 ，DIY 的产品也不贵，你愿意自己焊，这个是数百元，偶尔点焊一下18650的电池等等而已。那我现在就要进行测试，试试看哦。有粘到，只是因为功率很低。再试一下，但是基本上有粘住看到我拨的那种感觉了。那么我现在再试一下高功率一点，高功率就是红色闪灯。好，现在已经设成红色闪灯了，准备来高功率一下。现在是高功率的红色闪灯。再补几个洞，这里，再多补几个，看有没有办法拔不起来。好像力气不是很够，在同一个地方炒，同一个地方多烧几次会不会比较强？闪烁红灯代表它是高能量输出，粘不起来。罐头表面上焊不起来，但是直接电池还蛮紧的，真的嘞。试试看这一种水，平常这是焊接的助焊剂，然后这个是 GOOT 的分装瓶。那我没有用过，还没有焊过啦，听说这个还不错用，试试看。比点焊机焊得好，拔拔看哦。很好，很好，比点焊机还好用。我觉得用助焊剂还不错，感觉助焊剂真的很好用。点焊点半天还要充电池，烙铁焊一焊。紧的要死，然后只是难看，表面比较凸起，因为有焊锡的高度。那如果焊不好看，就像我这样子，好，一不做二不休，就把这个电池接线，那全部都用焊的，加上助焊剂，那尾巴也是用焊的，但这个助焊剂很好用，我用镊片点焊机的方式去点。如果点焊机不好的话，或者我电池出力不够的话，真的还不如用直接焊接的。加上这个水以后，就直接焊的屌。那这个以上给各位做参考，谢谢。举例一下，我如果能够焊接18650电池的话，我有很多的方式可以变通我自己的 DIY 的想法。那像我这个是小米的泡沫洗手机，那后来它的感应器越来越弱，我现在就改成手动，因为它里面的电路板我就把它拆了，用这种保鲜膜稍微照顾一下，直接接通马达，然后焊接。为了要焊接18650，还测试了点焊机，但最后用助焊剂的方式去把它焊接，然后它的背后焊接镊片这边再焊，但它的底部也焊了，好，我们就成功恢复了一台泡沫洗手机。就看你要按多久就有多久，这样子，这是我的一个范例。因为我18650的用法就
很多种样子，像我这个是一氧化碳侦测器，这种18650逐渐越买越多，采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完这些外接式的电源，助焊剂就够你完成这些所有的想象跟创意。补充给各位，好，谢谢各位。